很简单，没什么好说的。AB， A 加 B 变 C 加 D，C 加 D 变1加 F。然后他说这个叫做 delta H1，delta H2。那问你 A 加 B 变成1加 F 会等于多少？这个叫做什么定律？赫兹定律。好，左右两边都有的消掉，所以这边叫做 delta H1 加 delta H2， 结束。这是第3题，第4题。习惯了。真的好可怜。少量多餐。也是可能啦，只不过你这样游24小时很累。你在说什么？听不懂。第4题。24小时都要进食。他听不懂，太笨。好了，太白痴。我昨天在门口一直把手机拿，然后超级都不知道说。好，快。他说这一个人叫做-41.8千焦耳，所以这个反应吸热还放热？放热，感谢。那他说什么？今天如果在这个反应的前、中、后，我设定拿这个人0.12摩尔，对不对？这个人拿过量。在此同时，你知道氮气就是什么东西？限量试剂，限量试剂这个先用完，有0.12用0.12，所以这边也用0.12，这边增加0.12，然而它们的量会一样吗？好，嘿嘿嘿嘿，好，所以它们的量会跟系数成正比。那你比较一下1/2、3/2，所以这它的3倍，1/2它是2倍，可以接受吗 ？OK 吧？反应中的量跟系数成正比，反应中的反应量跟系数成正比。那他要问你这个反应会放出多少热量？我不晓得，我唯一知道的是，如果我今天用1摩尔来反应，我如果今天用1摩尔生成1摩尔的阿摩尼亚，吸热还是放热？放热多少？我会放41.8千焦耳。那今天的反应量是多少？今天的反应量叫做0.12乘以2。我今天生成这么多摩尔，这个反应只生成这么多摩尔的阿摩尼亚，那请问你我会放出多少热量？轻轻松松。好，成功了，恭喜。好，那它的单位一样，所以可以直接做计算。哦 ，Romeo 演猪八戒。哦，你们要演戏哦。你看有没有种真正公演的时候 ，Romeo 猪八戒有没有？有没有种？看有没有这个台词？没有吗？有了，他一定会叫他的、啊。为什么还有奥巴马是怎样？时空剧哦。有啊，你看哦，朱丽叶。对啊。哦，不能讲是不是？哦，他说不能讲的东西呢有。好，第5。又有破梗。第5题。哦，好东西要抄哦，不抄，看我的。
等一下还有更厉害的。6题，嘿。OK， 好简单哦，好解完了，就这样。啊？化学眼。咔嚓。然后等一下东西要出来。好，轻轻松松。科技来自于懒惰。好，我今天要的是这一个方程式哦。对，我今天要的是这个方程式，所以，相加，问题是怎么加？用手加。好，首先这个叫做所谓目标方程式。目标方程式的话，同学请看，碳在哪里？几号？2号。可是问题出在哪边？问题出在它的系数，一个人叫做2，一个人是多少？没有写是1，所以2号方程式拿来要做什么事？乘以2倍。再来，氢在哪里？氢在3，系数也一样，所以直接加。C2O2，C2H2。要左右消化。C2H2 在哪里？在1室，可是问题出在于一个在左边，一个在右边，所以第一式拿来的时候要倒写，乘以-1，所以 delta H， 这是 delta H1、2、3， 就会等于 delta H2 乘以2加 delta H3 加 delta H1 乘以-1，这就是答案了。单位千焦耳，算了。就这么简单。应该不会太快吧？太快了，太慢了。好，等下加倍，4倍速。你已经很快了，还要更快。我拿香蕉。吃香蕉。你可以用牙刷刷一个 S 出来吗？多少？227.1。好，感谢健康同学啊。下一题。看完这个还有。再来。第6题。谁在睡觉？我在睡觉。帮他盖被子。帮他被子盖一下，别着凉了。好，看一下，乙醇燃烧的化学式，预备开始。乙醇燃烧，乙醇燃烧是跟谁在一起？氧在一起。跟氧在一起，有碳有氧生成二氧化碳。水嘞。二氧化碳有氢有氧生成水。好，要请问你这边的 delta H 等于多少？首先，摩尔燃烧热烧几摩尔？1摩尔。其他的人再去跟他配合。你怎么知道？
乙醇烧1摩尔哦，其他的人跟他配合。方程式都写完了，只差那个问号。纯系数加起来哦。问号怎么算？就纯系数加起来。delta H。他为什么要给我乙醇的生成？delta H 要算的话，这个方程式它全部都给什么东西啊？生成热，所以公式解哪一个？生生减反生。什么叫生生减反生？注意听，叫做生成物的摩尔生成热。生成物的摩尔生成热分别有 CO2 的摩尔生成热，生成物还有水的摩尔生成热，减掉反应物的摩尔生成热。反应物包含有酒精的摩尔生成热，还有氧气的摩尔生成热。还没完哦，每一个人的系数都要乘上去。二氧化碳是2倍，水3倍，酒精1倍，氧气3倍。好，先不要抄，停笔看黑板。乙醇的摩尔生成热在哪里？乙醇的摩尔生成热276，负276带进来。二氧化碳摩尔生成热负394带进来。水的摩尔生成热负286带进来。然而，哎呦，水画错了。最后有一个，这个怎么办？没有讲，好险，它是0。元素 NTP 下最常见的人，摩尔生成热等于0，还记得吗？最后再把答案算出来。正负号要注意哦，正负号只要写错就全错喽。多少？多少？负负1370，这么多？有人负1吗？不对。对啦，对啦。好，负1370。对吧？对哦。好，第6题，有人算不一样的数字吗？没有。有没有？好，第6题就这样。看第7。哦，大题哦。第7题，你们今天要交换礼物哦。对啊，你要参加吗？你要把你的 Mac 拿出来一起参加吗？我不要。那 iPhone 拿出来吗？好啊，纸扎的给你啊。纸扎的也不便宜。来看一下，反应热等于多少？我来加码一下哦，第6点。这是第5嘛？我加码一个第6。哦，对。第6点。好。就直接复制一个，然后改掉。看得清楚啊，可以吧 ？G。好激动。可以放大吗？太小了啦。可以。可以。对，加第6个。因为爱。
维里安吗？嘿，我是维里安。嘿，听过那个吗？就是李安打给维里安。我讲过。意大利的。我少年派是。少年屁。就是你们。你是老年屁耶。中年。老年。壮年屁，好不好？听起来有错。少年派是谁拍的？少年拍的。好笑。好，再回来。好，第5个怎么求？我们先看方程式5号。方程式5号很简单哦，就是把它全部加起来。找吧，开始。CH4 在哪边？好像在第3个。3式，但是3式要乘以负1，加氧气不要鸟它哦，氧气太多人有了，你去跑去找它弄的话，你会吃苦头。再看水，液态的哦，在哪边？在第2式。再加 CO2 在哪里？第4式。加起来。这个人就是所谓的反应热 ，delta H5，负800，负800，对吧？好像没错。好，那6号呢？如果要做出6号的话，你要怎么做？如果你要做出6号的话，除了刚才做的一切，你还必须加上第1式乘以2。如果你就要做出6号的话，你还要必须加上第1式乘以2。因为他要的是气态啊。这样多少？每招先生？什么加2？要啊。为什么要加2？来，一起问了为什么要加2，注意听。他要先从液态的再变成气态的，可以吗 ？OK 哦。负700。然后再看，没关系，我有，你看你的。好，第8题。好快哦。第888。阿本，请看阿本。同学员呢？阿本有没有？最爱的。对啊，不是今天播哦。对啊，他说今天没播哦。那你没有不叫阿本？好了，他不叫阿本，对不起啊，我问你的偶像。好，来看，看一下本的摩尔生成热。本的摩尔生成热。什么叫摩尔生成热？生成多少量？1摩尔。用什么？用它的成分元素。那去迎合这个1摩尔的话，平衡出来叫做631。那请教各位同学，这边的 delta H 等于多少？它给的是什么？燃烧热，所以公式解用哪一个？反燃减生燃。何谓反燃减生燃？反应物的摩尔燃烧热，碳的加上氢的摩尔燃烧热，减掉生成物的摩尔燃烧热，
生成物叫做 C6H6， 还没有完哦，什么东西要乘上去？系数。好，那你该有的都给了。碳的末燃烧热负94.2，碳。苯的，氢的。好了，轻轻松松，每招正章。快点，糟康哥。多少啊？啊？13.3，好小哦。应该对，早上好像有听到这个数字。OK， 这是第8题。有没有问题，各位？然后没有问题，看 number 9。Check it, check it. Number 9. 第9题。第9题，快。哦，来，碳高温通过水蒸气产生水煤气。什么是水煤气？水加煤气？不是。对，氢气跟 CO 反应热多少？111。好，那请问你 delta H 怎么算？公式解，他今天给你什么？燃烧热等于反燃减生燃。反应物的燃烧热包含了碳的末燃烧热加水的末燃烧热。什么东西啊？减生成物末燃烧热，一氧化碳末燃烧热加氢气末燃烧热，还没完，系数要乘回去。好，开始碳的末燃烧热带进来，然后一氧化碳的带进来，氢气的带进来。哇，哇塞，水的没讲。水的末燃烧热多少？0。为什么？水会不会烧？不会嘛？开什么玩笑？讲过了，不可能的，末燃烧热等于0。水是不是可以拿来灭所有的东西？灭火的时候？不能哦。二氧化碳是不是可以拿来灭所有的东西？可以灭化小。可以。灭化小。灭人气。灭人气？不好吧？想要干嘛？哇，130.7啊？是吗？啊？沙土？为什么要沙土？那为什么要沙土？我做了什么事？为什么要杀他？民主哦，可以啊，可是机动性不高。是130.7吗？对啊，好，这是第9题，第10。
今年最后什么都上课了，老师。啊，剩下没多少时间，让我再唱一首歌给你。你过了今夜，世界就毁灭。我想我还有一天，没听过。经过你的经验，闭上眼睛，忍住了也别哭泣。稍微大力了。好，来看一下这题怎么算。好，来吧。不要到哪里去？看到燃烧热了，反燃减生燃。好无聊啊！快点。反燃，反应物的燃烧热。我们的方程式在这儿啊。我们要求的是这个方程式啊。哎，长大了。反应物，燃烧热 ，C6H6 加小氢，减掉生成物，末燃烧热。好像很厉害。生成物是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。有两种可能性。啊，好白目。系数乘上去。然后其他人在这边啊，燃烧热，燃烧热，燃烧热，轻轻松松，每招健康。负49。OK， 感谢。考试也要这样考。考试一定会比这个难10000倍的，这太简单，这不会考。那我们现在在干嘛？啊？那我们现在在干嘛？考试的话，我会把这13题合成一题考你，就这样。用尽一切可能。哎，有道理哎，好好好。然后一小题0.5分，只要错一小题就整大题没分这样。OK。就画卡嘛，你觉得哪一种组合是对的？然后旁边就是格子。好 ，K 卡，感谢你。杰西卡，杰西卡正哦，怎样？真的吗？我在讲的是那个韩国人，不一样，差很多。对，我超爱他的。好，来11题。对，我也爱你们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来11题。唱歌哦。你失恋的话，我再唱歌给你听。你失恋了，唱那个每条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，好不好？就是既然刚才发生那么不好的事，冲冲喜啊！对啊。没事。等下再吃完那个猪脚面线啊，把煤气去掉啊！来，这个人的摩尔生成热 C2H5OH， 摩尔生成热生成1摩尔。然后旁边有第6题他要写。好啦，我知道你很厉害啊。碳氢氧。那银河右边那一个人的1摩尔，所以这边叫做2/3，1/2。那要求这个人的 delta H。还在玩？跟你妈讲。好像很厉害。怕了哦。找你妈的手机哦。我知道你阿妈手机。找你妈的手机哦，小心哦。你主动知道了。然后小朋友就会说：“你才不知道，有09。”好啦。
delta H 给你燃烧热，所以算 delta H 之后反燃减生燃。反应物的燃烧热分别有碳加氢的燃烧热加氧的燃烧热，减掉酒精的末燃烧热。还没完哦，要加什么进去？系数2、3、一半，还有1。好，开始找数据，往里面带。酒精的-1380放这边，-393就是碳，放这边。这个人是氢，放这边。哇，错赛，氧的没给，氧气会不会燃烧？氧气是助燃而不可燃，所以你轻轻松松，美超健康。多少？-132，感谢你。先交。哎呦，我赶快把它上完，我们要看电影。嗯？真的爬出来就管，32厘。哦 ，really？ 但可能爬不出来哦。没事。好，12题，真糟糕。好，12题。能够他拍一个，想要吵起来给我。讲完生成热，预备开始，讲完。生成热是生成几摩尔？1摩尔，请拿它的成分元素。那去迎合右边的1，所以这边写1跟2。那请教你 delta H 等于多少？好了，又来了，1、2、3，郑子川，秒数标文数，快点。我们现在在干嘛？谁说的？现在干嘛？2号式子有一个碳，氢在哪里？氢在3号，但是系数有问题。好，3号乘2，再来 CH4 在1号，但是错边了，对不对？所以1乘-1。OK， 这就是 delta H。健康哥多少？啊？不可能啊！多少？用你的化学演。今天没开。不开不开不能开，你是大野狼，让你进来。对啊，你没听过？小朋友乖乖把门儿开开，我要进来。不开不开不能开，你是大野狼，让你进来。啊，17.8。对啊，3只小猪的歌啊！哦天哪，没童年。有哦。没看过，再一次。杜正胜有。正胜3只小猪。好，这是12题。看13，快点。快点，最后一题。对，快点，最后一题，标了它。今年最后一题。快，让我们直接做个了结吧！快，今天的你没有极限，快。13。
燃烧的小宇宙吧，快！OK， 这是我们要的。delta H， 它给的是燃烧热，用什么公式解？反燃减生燃。反燃反应物燃烧热，反应物有 CO 加 H2O。生成物的部分，生成物是谁？HCOOH， 看到 COOH 这个示性是对甲酸。然后 CO 的燃烧热，甲酸的燃烧热。哎，水有没有燃烧热？没有。OK。他骗人用的。水不燃烧，因为它刚被烧完。哦，没有了，它不燃烧，它只是做升华而已。多少？负多少？-20.1。OK。